太傅卿，子行给太傅卿送些江南小吃，不料被拦在门外了。嗯，殿下是个有心之人，没关系，日后啊，我替你责罚他们。啊劳烦太傅卿了。禀太傅卿，陛下还在礼佛。 喜欢念经，哼，倒是随了太后了。阉人做到我这个份上，应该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了吧？有自己的寝宫，还有宫女，还有你们这些皇族的人陪着我说话，议政。 论天下，你这个太子的位置，肯定是保不住了。你想啊，陛下正值壮年，日后再有了自己的子嗣，怎么可能让你来做这个太子？ 不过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促成你和崔家的这门婚事。这个交给我。多谢赵大人。嗯，我来。这可使不得呀！ 如何使不得？ 南城王俊宇在中州城外，快帮忙！帮忙才能活命、啊。<laughs> 殿下，燕贼赵腾已认罪，伏法自尽。他死了，你们还为谁拼命？还不就地伏法，杀了他逃出去？我看谁敢！小南陈王令在此，保北辰江山，尔等就地伏法，方可活命。请殿下饶命。 找一个赵腾的义子，告诉他，赵腾突然恶疾，命不久矣，请刘元速速入宫，看管太后，安抚陛下。是。